想在鱼缸种棵树有点难，但确实可以在鱼缸上种上一棵蕨，把它当成一棵树。我的鱼缸上有3种蕨类，最喜欢的就是这棵叶片像羽毛的蕨类，因为它最像一棵小树，叶片也有点像杉树的感觉。鱼缸旁边种一棵这样的小杉树，树际树叶落入水中，想着也是挺漂亮。特意查了一下这种蕨类的品种，好像是姬蕨，也有点像羽节蕨，暂时没有定论。有知道的同学麻烦告诉一声。阳台内的小美好。